The next station is Jan Road. Please get ready for your arrival. 我将离开你，听见眼角的泪逝去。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，亲爱的你陪陪我哭泣。前方的路虽然太凄迷，渐渐笑容里为我祝福。虽然迎着风，虽然想着雨。 始终连着你，没有我你的人与距离，我会更加珍惜自己。没有我的岁月里，你要抱住你自己。你问我是不是对不你，我也倾向。 没有我的岁月里，你要抱住你自己。是安贞门站，下车的乘客请系好安全带。列车从安贞起将开启右侧车门，请不要停靠或是误车门。The next station is Ansan. 我想它也会是太多。 Please clear of the door. 接下来再来一首。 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声声入耳。可我觉得，在北京最美的声音还是古琴的声音。
因为北京是一个非常快节奏的城市，我们都在这里为理想、为生活而奔波忙碌。古琴恰恰可以让我们的内心在这种环境中间得到一刻的安宁，这也许就是古琴的魅力，也是我们喜欢它的原因吧。